平均各位穷投资朋友大家好。好，冯龙，我们先帮大家看一下，因为其实在反弹的一个格局里，其实这一波弹的是又急又猛，今天大盘要收周线了，渴望啦不会再做收黑的一个表现。好，那大盘如果说真的连续两天的反弹有止稳的一个契机出来，大家想知道如果真的在走这种报复性反弹，哪些个股真的是错杀了委屈了，是大家可以来进行注意跟操作的呢？这边呢我帮大家整理，是我看到周刊有整理百亿操盘手的点名方向，包含是上半年的财报绩优股，它点名像是元泰、中磊、智毅等等，错杀的指标智元、世新、创意、载板三雄，传产龙头股其实基本面不差哦，台泥、亚泥、台塑、中钢，其实都还有一些存股的一个价值，还有升息利差的金融股、银行股，其他都有在它的错杀还有报复性反弹买进的名单当中。哎，这些选股的一个题材你怎么看？因为谈的格局里面最重要就是要赶快快弱留强啊，哪些是报复性反弹可以注意的方向呢？从刚刚庭坚所说的这一些的一个点名的，其实最终还是要财报好，它的反弹的幅度才会高。但其实我发现像财报好的大概就是所谓的像元泰就是电子纸，然后你看到中磊、智毅它都是网通，最近网通还是相对强哦。像神准你看到昨天公布的营收，哇，它的一个六月营收再度创新高，结果昨天已经先攻涨停，今天反正又攻到涨停。但是大家先注意哦，我们说现在是强反弹对不对？那既然是强反弹，那它就是跌升反弹，上面你要先注意到反弹的均线压力，不管是季线、月线，看它的强度，只要到均线压力又放出巨量，然后你又看到了财报利多，请你先不要再做追加。以神准来讲的话，我会认为大家可以看到它昨天攻到一根涨停板，然后今天再往上攻，遇到了什么月线、季线，它直接是跳空站上月线，然后来到季线，但季线的一个趋势现在已经是向下了、那左边其实已经非常接近这一波的整理平台，像这个就已经是反弹短线，我觉得都来到目标区，这个就不要再做追加。然后你再去看像8069的元泰，昨天是从创新低之后再反弹，那它的目标区等到它公布营收，请大家注意，来到了季线跟月线这一个位置，也是它的一个反弹满足区。这个是我在说相关这些财报的一个使用的话，你要去注意，包括像今天还没有公布营收但是预期会很好的哦，刚刚三位分析师有提到的说 AI 的光学镜头的，像3059的华晶科，它还没有公布营收，那我认为它的一个营收还会持续非常亮眼因为上海这个封城已经结束，营收今年应该都有年增60%以上的一个实力那它反弹到的位置季线，来，这个也是大家先去做留意的。当然现阶段离那边还有一点空间，这是你去抢反弹的时候先有预期到它的一个营收会好，那股价相对低的。那因为它现在有一点点好在走这个下降趋势，如果谈到这个位阶，我怎么去观察，有没有办法来做突破啊？它有位阶应该都是往下，对不对？是。那大家担心的是整体的一个电子的库存它现在非常多在进行调整，但你要去留意到它的产品有没有跟车电扯上，像华晶跟它跟车电有关系，所以现在没有库存的问题。但是除了跟车电有关的电子股大多数都有库存的问题，请大家先注意这一点所以你若来到了下降的一个季线，它没办法带量跳空越过，那你就先做撤退。好，这个是我觉得在操作上面先跟大家做一个提醒。那当然这些是强反弹，还有就是我们一直跟大家讲强反弹你要看人气股嘛，电子股的人气股其实最大的还是在所谓的 IC 设计。你看今天的创意、爱普、世新 KY 涨得相对强，但是创意还是比较强，为什么？因为它有台积电里面最重要的先进封装的一个 IP 所以它股价你看它这边在反弹，请大家也去留意它的季线还是向上的，但虽然是月线向下，但它如果能够再一次跳空越过季线，我觉得它攻击力道就会强，特别是它昨天在跌升反弹的过程里面，它昨天是有出大量，出大量这个非常重要，因为底部出大量代表这边是有大量的资金在进驻，同时你可以看到昨天的这个投信跟外资也都买进来。好，这些是我们在做一个强反弹，但我要跟大家来报告的是，如果你想要布局的是进可攻退可守，尤其是现阶段明天又是周末假期，对不对？好，当行情整个比较错综复杂的时候，我都会跟大家建议两天，昨天谈了电子，今天又谈了电子，两天谈了20%10%增到接近20%的公司，你不要再去做追加你可以去找周边相关还没有谈到的。但是如果你要度过这个周末可以很安稳的话，我认为反而应该先去看谁，我觉得应该去看生技股因为生技股其实每到周末它相对来讲就比较什么比较安全，因为一到假日你就会发现好多的新闻都在讲哇现在大概都要在转猴痘，
讲流感。那我跟大家来报告，今天其实相关的生技主题还有人很快就攻到涨停板，像4148的全宇生技已经攻到涨停板，1783的和康生，你看今天这个走势也非常非常凶猛哦，打到攻到快要涨停板了。那我们说最近跟大家报告的就是流感，因为接下来就是9月10月要开始打这个流感疫苗了，所以、我还想说10月还早哎、还早哦、但是其实股价一定是领先哦，它不会等到正式开打的时候股价才走，所以我们之前跟大家在37块附近，在季线附近跟大家报告的这个国光生啊，它公布了财报之后还能够大涨，今天还能够继续强，那很显然它的一个走势应该会做一个扩延。然后我再看到现在中国大陆还有欧美最近流感也很严重哦，那我想除了国光生之外，位阶比较低的，我觉得大家可以还是可以去看一下代号4157的泰景 KY 哦。我们跟大家报告的是它的一个流感新药啊，已经二期准备要确认了哈、那马上要进入三期，而且它这一档这个流感新药还有收回到中国大陆浙江医药的一个签约金，还有里程碑金，所以光是这个部分就让它去年的一个营收来到12亿9452万，年增有5426%，去年的 EPS 1.08，很少有这种十几块的公司啊，它的一个新药。可以让它的股价其实在这边位阶这么低，但是它有新药，然后又有里程碑金，我觉得它的二期确定之后，里程碑金又要进来，那今年的营收又会开始在做一个暴冲，再进行成长，再加上说现在大家在看流感的一个部分里面，国光生它的一个流感原液，这个不管是在中国或者是在欧洲卖的都非常非常的好，那现在又是旺季，所以你提前卡位，那我会认为说国光生的一个营收已经先公告了，那你就不用再去追它，但是呢你可以去留意到泰景 KY 它还没有公布，那或许它有在近期有新的一个这个里程碑金可以进来，或者是新的一个产品。那再来就是我们跟大家报告的猴痘嘛，因为最近猴痘最热，那国内它的一个产品奈洛沙星对于猴痘的一个这个恢复其实有相当的一个疗效，所以它算是猴痘的隐藏概念股。那再来就是我们要看的当然就是大股东嘛，大股东有行政院国发基金，还有永丰余集团、台糖。好，那我觉得这些都是实力相当比较坚强，他也不会说今天买明天卖，这个都是很筹码很稳定的公司。那我还是强调每到假日去，我们比较担心的就是可能包括像COVID-19 流感又或者是猴痘，那您布局的生技族群位阶低的，我认为资金往这边流动，相对来讲进可攻退可守。是，好，那封路我们也帮大家快速扫一下，因为在今天盘在弹势的一个过程里面，其实我们很明显看到金融股有在动，另外就是包含了航运族群整体气势也起来，这两个族群呢其实都有跟电子股一样带动大盘的一个气势。不过现在选股我们回过头来往营收的强势股来寻找，会不会是更有本质是可以谈的。你看到包含现在的建策已经攻亮灯涨停板咯，还有现在包含了像神准、深达科、国巨、汉磊，有些六月营收呢，不管是创同期新高的、创历史新高的，其实车用族群里面也很多，包含了东洋也是刷新了近两年半的新高。所以这些营收强势股短线的操作要琢磨什么呢？今天营收的利多消息出来，我怎么去判断位阶还有进出点位？好，我想在这个部分里面相对来讲我们跟大家报告是可能营收去看电子，我刚刚有提到两个部分哦。第一个，网通它最近的营收一定非常好，因为它去年没有晶片，那今年的晶片大概已经都可以拿到所以下游相关的这些网通的公司就会非常好，但是还是一样关键哦，像我刚刚所提到像神准你就不要去做追加了哦，它这个已经来到前波的一个高点，这个指数并没有要 V 型反转创新高，它必须要在这个位阶里面来回的震荡洗刷，让大家一起轮动反弹。那我们看一下3653的建策这是所谓车用相关的题材那它昨天是破底翻，然后你看到昨天有爆出巨量，所以爆出巨量之后今天又往上跳空大涨，攻到涨停板，但是你要先去留意到它这一波其实最后是被投信补跌的，所以我比较会着重在这些营收都很好，或是投信先期有认养的公司，那最近在投信大换仓，然后投信大换人的时候，它被杀低下来的，你可以去留意到后续反弹的空间，反弹的位阶往上再往看，应该都会来到月线，像3675的德威也是一样。它这个反弹其实因为它这一波也是投信后来开始急杀那它的反弹营收没问题，没问题，它的一个六月营收还是一样创新高，但是你要请记得它反弹就是来到大量区的下缘
哦，这个部分你先去留意到，像德威它的大量区是在6月30号这一天，哦，这是最大量，它的一个下缘，然后隔天又出现一个大量，所以这两天的大量的一个位置就是它的一个反弹短线压力。那我觉得如果投信有在操作的时候一定要记得，因为这些是先前被投信错杀的。好，同样的我再跟大家来做一个其他的追踪，就是我们看到今天的一个台积电非常强，对不 对, 对, 对，因为大家都在问台积电，那台积电这个再上来马上会遇到月线的反压，那来到月线反压要不要追，那我认为那边是一个可以适度调节，可是你去看到相关的一个供应链里面，除了创意来到这边还是一样持续看好之外，我觉得投资朋友可以看一下昨天是底部也有出大量，像3374的精彩，你看它昨天这边是出现了一个爆大量的破新低爆大量，有收脚，对，有收脚，那它今天其实又经过一个震荡，那我想它这一波的这个大压力应该会是来自于这一波的一个前波的一个低点是6月22号这个位置那这个位置也是它先前的一个投信刚刚开始买进的一个压力区，投信昨天也有卖超，但外资有在进行买进，所以这个部分它还没有公布营收，但很显然营收有机会好转的话，可以先去做一个提前的布局哦。